大家平安，我是新叶。我要分享的是，在某一年之间，我的耳朵开始有一些很奇怪的声音。只要遇到高频率的声音，好像是持续的狗叫声，或是人的大笑声或尖叫声，都会引起我耳朵的不舒服。然后那时候我们家有一只狗狗，还很爱乱叫。我耳朵的声音已经严重到，我听到它的叫声，我会跑去跟我妈哭着说，可不可以叫它不要再叫了？我的耳朵很痛，那个声音一直在里面哒哒哒的。我一直以为是我的耳朵不干净，我的耳屎卡在里面才会有异音。我每天都在清我的耳朵，然后我甚至请我姐帮我看我的耳朵里面发生什么事，因为我看不到，我没办法确定里面到底怎么了。我姐帮我看了之后跟我说，我的耳朵里面又红又肿，然后那一阵子我才找时间去看耳鼻喉科。我跟医生说完我的症状，医生也没有告诉我怎么了，他只是帮我测试我两边耳朵的听力。但是我当时我没有办法回答他声音的来源是在我的左边还是右边，我也没有意识到这是什么问题。接着医生就给我一张转诊单，他叫我去大医院做更精密的检查。然后我拿着转诊单坐在诊所的外面，我打电话给我妈，我跟她说医生叫我去医院。后来我真的也有去，可是那天的状况很奇妙，轮到我进去医院的诊间的时候，医生对我说，哦，你这是突发性耳聋哦，但是我们现在的检查已经排不下了，我帮你挂我晚上在成大的门诊，你晚上过去那边看。然后妈妈带我去，后来我们就退挂，就没有看到医生，也没有做到检查。然后我妈就带我去教会给牧师祷告。我心里想说，为什么要祷告？我都鼓起勇气去看医生了，为什么一定要去祷告？好烦哦！我真的不想去教会，可是我最后还是去了。然后牧师祷告的内容我已经不记得是什么，我记得最后师母说有东西从我的耳朵出去了。后来牧师告诉我说，不断的把根拔除，有声音的时候就拔除一次，一直这样做。那天晚上我就没有去成大看诊，但是我偶尔也会很没有信心，就觉得不是祷告了，怎么又有声音？然后我就照着牧师说的，不断的拔除这个动作。只要有声音，我就会把我的手放在耳朵旁边，拔除，然后祷告，再拔除，再祷告，再拔除。我不记得这个经历多久，这个声音在我的里面多久，但是我的耳朵现在已经完全恢复，没有再有这个声音过。感谢神。